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老五和他的朋友们，我是老五。这一期呢，跟大家聊聊日本的新闻呐。然后的话，尤其是最近这几天，日本的新闻没完没了，日本各种官啊、各种长官呐，层出不穷，每一天都会出来冒新闻。然后的话，跟中国相关的事情在哪说啊？今天跟大家聊聊啊，这个新闻呢是关于苹果日报的。然后的话，这个是日本内阁官方长官啊，加藤胜信。然后的话，关于苹果日报发言了，他要表示严重的关注。然后呢，他在加藤胜信啊，在记者会上对于批判中国共产党政权的香港报纸《苹果日报》因当局施压而被迫停刊表示，极大的降低了作为香港民主安定发展基础的言论和新闻自由度，并表示严重关注。这个是官方长官呐，关于苹果日报啊，你说你日本说两句这样的话有毛用？没有任何用，就算喊破大天了，没有任何用。可是他为什么还要喊？我们慢慢的看下去啊。接下来呢，那就是岸信夫，然后的话，日本的防卫大臣，然后的话也说了啊，又在台湾问题也说了啊，台湾的和平啊与稳定与日本直接相关。又在台湾问题上啊说事情，然后的话，等等等等啊，伊丽莎白女王号就英国的航母啊停靠日本啊，如何，然后又说了一堆日本的导弹防御问题啊，毕竟是防卫大臣嘛，聊点武器装备上的事情，等等等等。你说那些啊，说实话啊，一个防卫大臣，你聊日本的导弹防御问题啊，你在中国面前聊这个，你纯属没用，好吗？你离中国太近了。这是其次啊，等等等等。总而言之吧，日本的防卫大臣又在说台湾的问题。好，再来，日本的外相啊，茂木敏充也在苹果日报上说了啊，人们越来越担心一系列事件对于言论和新闻自由的影响，这是香港民主和稳定发展的基础。等等等等，大家看到了吧？日本的官方长官啊，日本的外相，日本的防卫大臣都在说中国啊，要么说苹果日报就是香港的问题，要么就是说啊台湾问题。你在香港问题上，在台湾问题上跟中国找事儿，对于中国来说是不是一个好事情？是一个好事情，好事情马上就来了。什么好事情呢？大家也都知道啊，好像是连续137天吧，然后的话在钓鱼岛周边巡航。中国的海警船啊，在钓鱼岛周边巡航，你日本来得了吗？中国连续来了137天，这137天里面，别说别说日本的海警船，然后呢，你就说日本的渔船，能不能来？昨天啊，好像是今天凌晨，好像是昨天凌晨的一个新闻，然后的话。日本的渔船凌晨2点啊进入到了钓鱼岛海域，然后呢被中国的海警船追着，到最后追了2个小时走了。你有什么用？对不对？就像日本这样的国家，天天喊着钓鱼岛是我们日本的领土，我们大日本的领土啊，我们日本帝国主义的领土啊，不得我们大和民族的领土。结果呢，你的渔船来一下看一看，对不对？别说渔船来，说的太欺负人，对不对？你跟中国的海警船，然后都用渔船来啊，太欺负人。你日本的海警船来呀，来得了吗？来得了吗？就这么一句话，你就不行，我拿船撞你，你就得沉。就像以前我们说实话，一聊到钓鱼岛，我就老喜欢聊以前受气受得太严重了。以前中国的渔船去钓鱼岛被扣、被抓、被罚、被判刑好多回，然后的话，中国那时候的海警船没办法去钓鱼岛，为什么呢？中国海军不行，中国海军自己本身都不行，然后导致呢中国的海警船也不行。为什么？造舰能力不足，你的船吨位低，然后的话各种速度也不快，吨位又低，然后的话人家日本的海警船一来，一撞就沉一个，你沉了之后，到最后丢脸的是自己。所以说呢，当时我一聊以前就是有这口气啊。到了今天为止，中国的海警船不管是吨位，不管是速度，不管是装备，不管是上面还架了机枪，你日本都不行，然后的话，那行吧，你就天天喊那些香港问题，喊台湾问题，我钓鱼岛那就是我的。跟日本发生矛盾，为什么我说一直强调都是好事情？因为本质上中国得利。为什么？
那钓鱼岛那个岛就是我的了，对不对？你继续折腾，你不折腾我还没有理由天天去呢，对不对？你不折腾我还没有理由跟找你的事儿呢。现在我不管是追你的渔船，我就算抓你的渔船，你能怎么样？你现在跟我外交上那么紧张，你的什么外相啊，你的什么官方长官呐、你的什么防卫大臣呐、然后的话天天的。在香港问题上在台湾问题上搞事情，香港问题那是中国的内政，你最好少说话。你一个二战战败国家，然后的话，台湾问题，就像我说的，你还有脸说台湾问题呢？台湾这个问题就是你们日本人始作俑者，然后就是从你们开始的，跟中国打什么甲午战争，然后抢走了台湾岛。然后就是你们日本干出来的，殖民50年，皇民化教育，到头国民党来了，你们跟台湾岛上的独派搞牵连，都是你们日本干的事儿啊！你最好在这方面多说，多表达，然后的话表达的一定程度的时候，钓鱼岛会变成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呢？现在我是围着钓鱼岛在转，对不对？哪天我就登陆一下了。对不对？哪天我就上人了，钓鱼岛，我天天在这围着转，我想上岛就上岛，我什么时候上岛，你日本管不了我，有本事来船撞一撞。这所有的问题都是中国国力造成的一个结果，中国国力变好了，你日本就一丁点辙都没。大家看清楚这个事情了吧？你现在喊这么多问题，其实对于中国来说，天大的好事，最大的好事。这个好事，我就希望你继续喊。你喊了之后，我中国收拾你的时候，我下得去手。然后的话，你再喊台湾问题，你真的是找对了点了。这就是我一直跟大家聊的，日本这个国家做很多的事情，在判断上面永远的出问题。你喊台湾问题，你其他的国家喊台湾问题美国喊台湾问题，那可能中国这边还得跟他掰扯掰扯。其他的国家喊台湾问题。其他的国家跟中国建交的时候，都要遵守一个中国的政策，一个中国的原则。他喊台湾问题，他自己还得掂量掂量。然后呢，你日本喊台湾问题，你跟中国建交的时候你是怎么说的？这是其一。第二，日本这个台湾这个问题，你日本是当事人，你是那个凶手，你还敢喊台湾问题？到最后，如果中国真跟日本急了眼、翻了脸，你喊台湾问题都是你身上的污点，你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你以为你贴近美国管用吗？美国会管你日本吗？钓鱼岛这个问题就能足够的证明美国人不会管你日本，对不对？什么日美防卫条约呀，然后你拿出来看一看呢？钓鱼岛算不算在里面呢？结果我的船天天去，你美国人管吗？打的是谁的脸？你以为是打你日本的脸吗？最好是，当然也打，但是最直接打的就是美国人的脸。我天天的在这儿围，你美国画海峡中线，我天天的过，飞机天天的来。每天都来，一天一架，一天两架，一天三架，一天最多28架。然后的话，你日本不是什么日美防卫条约吗？对不对？然后要保卫日本，然后主权你不管，然后的话你管的是什么呢？是钓鱼岛海域的安全。结果呢？结果中国的船天天来，100多天的来，你美国怎么着？要不要来一下，对不对？你美国来不来？然后你说了，你不管主权是谁，对，因为钓鱼岛的主权中国那是中国的，因为那是中国自古以来的领土，你来，你跟中国的主权上面，你跟中国干一仗，为了日本，美国来吗？不来，知道了吧？这就是在反复的在打美国人的脸呢。然后的话，日本人继续折腾，最好折腾，对不对？然后你折腾一回，你喊一回香港的问题，我追你一回渔船；你喊一回台湾问题，我围着钓鱼岛转200多圈，我看你能怎么着我，对不对？到最后到最后挨揍的是美国。大家不要以为比如说像日本这种国家呀，跟着美国喊什么香港问题了，跟着美国喊什么台湾问题了，日本这个国家上不了台面。你要真的想帮美国，你也没这么帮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现在帮美国喊台湾问题，你更给中国理由去打美国人的脸，你这么那么这个事情多神奇！你喊台湾问题，本来你的那个什么叫道义上根本就不足，然后你道义不足，你又爱喊，你喊了台湾问题，那我就来了嘛，对不对？钓鱼岛我就来了，上手就是美国一巴掌啊！日美安保条约这个到底还做不做数啊？对不对？还算不算数啊？
你日本有本事你派船来干一架，对不对？让美国人来呀，你敢干这个架吗？日本人为什么不敢派他的海警船跟中国死磕？当然了，他的海警船吨位不足，速度不足，然后的话装备不足，这样的一个情况底下，他也没办法来。但是的话，日本的海警船来了，如果日本安保条约足够的管用的话，日本跟中国发生了冲突，美国人要来的。如果美国人一定要来的话，那肯定会来，绝对会来。然后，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，日本早就跟中国冲突上了。所有的这些新闻，你都能看到背后的那个美国。其实大家发现没有？我现在聊，不管是欧洲、欧盟还是日本，所有的问题大家都要看到，包含台湾问题啊，所有问题都得看到美国。到最后打的是谁的脸？打的是美国的脸。美国现在有什么办法吗？其实啊，我今天跟大家讲多一点吧。你看看美国现在对于中国的所有的操作，没有任何办法，揪着加拿大喊什么新疆有问题，去联合国搞联署，在联合国搞联署，你也没有怎么赢了中国呀。结果呢，中国逮着加拿大的原住民小孩那些啊乱葬岗啊，总而言之遗骸那些问题上面狂抽加拿大呀，正反两面的抽啊。从上到下的抽啊，打脸呢，就这么使劲的打。结果呢，以色列说是你美国人逼着我去联署的，乌克兰我退出，去了欧洲，欧洲说我跟中国要合作。那你说说，你美国现在到底是怎么做？他有什么办法对付中国吗？想尽一切办法了，想在东亚搞事情，弄着日本啊，咱们来个日美联合声明啊，聊一聊这个台湾台海和平的问题。行啊，没问题。日本听他的话了，日本是很听话呀。但是的话，日本现在继续跟日本以为美国人看中他了，我的主人看中我了，那种受虐的心理又来了。主人稍微看重一点，马上就贴上去了。主人让干什么就干什么，然后干了。香港问题我说两句，台湾问题我继续的说。说完之后呢，你这不是给你的主人找事儿吗？中国的海警船就去钓鱼岛，日美安保条约还管用吗？打的是谁的脸？到最后谁失去自己的信用？一个国家失去了自己的信用的时候，它会有什么样的结果？大家去想，这个事情完事儿了，你知道吗？大家看一看这些新闻好不好玩？所以说呢，日本这种国家，他所做的操作都是错误的话，我们就逼他继续错下去。就像以前一样，你跟中国作对，从一战开始，你就跟中国一直作对，想要毁了中国，灭了中国亡中国，亡华我只需要3个月。然后的话，从好不容易一战蒙对了一回站对了边儿，我日本就大帝国了。日本一大帝国之后，你看一看，非得要弄死中国，直接引发5四运动，直接引发中国人的思想的，算是一个激荡那个时代然后的话开始图强，开始让自己越来越强。不管到最后花了多少年的时间，我们现在是起来了呀。结果到了2战的时候，日本那个时候急眼了，哎呀，那不行了，2战我趁这个机会我得占了中国，来呀，对不对？你有多少兵你自己不会算账吗？这个国家连算账的能力都没有。然后的话派兵就来，你这耗死在中国这个战场上面，到最后结果呢挨了原子弹。所有操作都是错的，他的所有的判断都是错的。好不容易蒙准了一回一战，成为了一个战胜国，结果就要跟中国死磕，占中国地盘不算，还得弄中国，还得要灭了中国，一直到2战。你看看到现在，他的所有操作错不错？然后的话，美国你给我来一个日美联合声明说台湾问题，结果呢？大家看，你到最后是让美国人被打脸好吗？天天的围着钓鱼岛是打日本人的脸，但是最根本的是打美国人的脸。你们2个一起来揍，有意思吗？所以说呢，他既然选择都是错误的，我逼他一直犯错，这才是最有意思的。你一直犯错，我就一直占便宜喽，对不对？好吧，大家慢慢看以后还有更多好玩的新闻。好吧，今天这一期就说到这儿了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